我是12年来到中建三足的，应该也有8、9年了吧。在工地上做杂事，什么事都做过，打混凝土啊，搞卫生啊。觉得平时在工地上比较忙，今天打扮了一下，觉得特别有一种说不出的感受。我们感到特别高兴和喜悦。我是四川南充，来厦门15年了。来厦门15年，做泥水，做杂工，反正工地上的都做。我感觉这个衣服穿起来很漂亮，我心里很高兴。